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歌手演员 Kiki 许佳琪。临海呢是我的家乡，欢迎大家来我的家乡走一走看一看。这次回家我支持家乡宣传，我的家乡里呢有台州的府城墙，这是必打卡的点位。这座江南长城屹立了1600多年，镌刻的呢都是历史，站至城墙你会感受到家国的分量。紫阳街是几乎占据了我童年的地方，这里有人情和风情，宋代遗风和明清格局的建筑，还有当地的阿公阿婆们的淳朴生活，都是旧时光的印记。这里呢还有黑珍珠的新荣记的老家，有好多好吃的糯叽叽满足你的味蕾。我的家乡呢还有很多惊喜，欢迎你来探索。我多么珍贵，几分憔悴。